大家好，我是玉松盆景园艺，今天来到盆景园带大家看一批重量级的老庄百类盆景，全部都是以素材山庄为主。看一下，非常的多，大大小小的老庄子，粗度都在1米左右，8、90，树形也是非常漂亮，特别的有年功，苍老为十足，很是霸气。咱要是有个庭院啊、别墅，想建院子的，像这种老铁都是可以选购这种素材，还是非常的大气。这些全部都是以侧柏老庄，全部都是以下山庄为主，野生庄子。看一下，分盘扭曲度过渡，还是非常的漂亮，很是霸气。看一下，像这种庄子都是上百年的老庄，看一下这棵扭曲度是特别的好，整体树形骨架还是非常的漂亮。看一下，像粗度也是在50、60公分，全部都是以侧柏老庄素材为主。看一下这边这棵，全部已经碳化，全部都是已经碳化镂空的石里面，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再加上我们师傅的精雕细琢哈，成为一个精品，还是非常的好的。像这种，看一下，颗颗都是老味十足，全部都是碳化老庄，野生庄子，非常的好，很是霸气。看一下碳化石面，还是非常的好的。整体看一下，全部都是已经碳化了，像这种庄子碳化镂空。都是上百年的老庄，咱们这里全部都是这种素材艺术活人这个主要是还没有嫁接，全部都是原生的庄子，特别的苍老味十足，非常霸气。有喜欢这种老庄侧柏的朋友，可以下方评论区留言。咱这里全部都是这种老庄艺术货源，非常的好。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